爱回家 Rebecca 沈可欣同饰演张龙的黄耀王抱出相差12年的姊弟恋，不过都零违和感，令到观众好受落。而现实中，沈可欣有美满的婚姻，同杨正华是出名的恩爱夫妻，拥有两个仔，7岁的杨宏志和4岁的杨云信。日前是沈可欣的48岁生日，老公杨正华一早已经安排好庆祝活动，一家四口同沈妈妈一起去露营。沈可欣连日在社交平台分享家庭照，并感恩老公的体贴细心，相中见到两个仔同妈咪一样有一对大眼睛，个样好精灵，好有潜质做童星啊！